海洋里一头鲸鱼的死亡可能会演变成另一种形式的重生。鲸落在海洋生态系统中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一头鲸鱼的尸体在鲸落后甚至可以供养一整套以分解者为主的循环系统长达100年的时间，因此鲸落也连同冷泉热液一起被称作是深海生命的绿洲。在这里我们不得不感叹大自然的神奇，不过大自然的神奇之处还远不止于此，因为一头鲸鱼在鲸落之前可能还会被大自然赋予另外一种角色，也就是随时可能发生鲸爆的生物炸弹。本期节目我们就来一起深入探讨下鲸鱼死后为什么会发生鲸爆，而鲸爆的威力到底有多大呢？时间回到2004年1月26日，一头体型巨大的抹香鲸搁浅在了台湾一处牡蛎养殖场的海湾附近。等人们发现它的时候，早就为时已晚。这头抹香鲸已经没有了任何生命体征，成为了一具巨大的尸体。据了解，这头抹香鲸的体长约为17米，体重一度达到了50吨。海洋生物学教授王建平在得知这一消息后，立刻申请负责对这头抹香鲸样本进行研究工作。但是由于它的体型实在是过于庞大，研究人员根本无法在海岸直接对其进行处理。迫于无奈，教授最终做出了一个让自己，同时也让当时在场所有人都后悔莫及的决定，也就是将这头抹香鲸运送到其他地方进行安置。为了将这头抹香鲸装上平板卡车，50多位工作人员足足花费了13个小时的时间。最终抹香鲸被安全吊装上了卡车，并在所有人的目光下缓缓离开了这片海岸。说来也奇怪，上了卡车之后，鲸鱼的身体便慢慢膨胀了起来，而且随着时间的推移，其膨胀速度还变得越来越快，而且丝毫没有要停止的迹象。直到卡车行驶到台南市西门路的时候，让所有人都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鲸鱼的身体最终因为剧烈的膨胀发生了爆炸，伴随着巨大的爆炸声响，鲸鱼的脏器、血肉喷溅的到处都是。与此同时，一阵强烈的恶臭也迅速席卷了整条街道，让围观的路人纷纷干呕不止。据悉，事后为了清理街道，清洁队足足花了半天的时间才最终清扫完毕，但街道上的恶臭却一连持续了多天才得以消散。这件事情的发生在当时迅速引起了国际的广泛关注。美国国家地理频道闻讯后，也迅速组织了一群跨国专家协助台湾调查这些罕见的鲸鱼爆炸之谜，而跟随拍摄的纪录片《掠食者犯罪现场：鲸爆之谜》也全程记录下了事件发生的始末。这是有记录以来科学家们跟进记录下的最为经典的一次鲸爆事件。此次鲸爆事件的发生，也同样为科学家们研究鲸爆提供了大量的资料和证据。那么现在我们再回到视频开始提到的那个问题，鲸爆到底是怎样产生的呢？事实上，鲸爆的发生跟鲸鱼特殊的身体构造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我们都知道，鲸鱼实际上是一种深海动物，再加上它们的体型非常庞大，要想正常的生活在深海之中，那就需要抵抗住深海强大的水压，而这就要求鲸鱼的体内必须要有足够的气压才能抵抗住外部的水压。而由于有些鲸鱼在死前吃了很多的食物，这些东西在它们的胃里腐化，会产生大量瓦斯类的气体，包含甲烷、硫化氢以及氨等等。这些鲸鱼死后，它们的身体则会因为充斥了这些气体而迅速膨胀并浮上海面。伴随着体内气体的增多，身体其他脏器的腐败速度会变得越来越快，这将直接导致更多气体的产生。有时候甚至不到1天的时间，鲸鱼的身体便会迅速膨胀成皮球一样。如果继续这样膨胀下去，便会产生所谓的鲸爆现象了。那么在这里我们再来探讨下另一个问题，也就是鲸爆的威力到底又有多大呢？在理论上，无声氢氧气体爆炸产生冲击波的威力就相当于一颗手雷的威力，而一头体长超过20米的鲸鱼在发生鲸爆时，体内至少会积蓄超过50立方米的氢氧气体，换算成升的话，足有50万升之多，而这就相当于1万枚手雷爆炸所产生的冲击波的威力。当然，这是鲸爆遇到明火爆炸时的威力，但是即便没有遇到明火，鲸爆的威力也是不容小觑的。在这里，鲸爆的威力更多的则表现在气体污染上。说的直白点，这就相当于一枚巨大的生化炸弹，爆炸所产生的气体不仅恶臭难闻，而且还像瓦斯一样含有剧毒，过量吸入这些气体，甚至会有瓦斯中毒的危险。
虽然惊爆作为大自然创造的生化炸弹，威力要远远超出我们的想象，但是在现实生活中，人类亲眼见证惊爆的案例却是少之又少的。不过话说回来，在节目最后，大川想到了这样一个问题：假如惊爆成了所有鲸鱼都要面临的过程，届时又会发生什么呢？这样一来，对我们人类又会产生怎样的影响呢？